没看到小孩姐玩那么开心了，下次还要再来。8点，小公主从睡梦中醒来。公主是非常自律的，从不会睡懒觉哦。8点30分，给小公主的早餐准备好了，早餐也都是公主形状哦。小公主，你要吃哪个呢？白雪公主。公主都非常注意吃饭礼仪，所以我们小公主也要优雅的吃东西哦。早餐光盘。9点，小公主换上公主裙，开始化妆啦。先涂个底妆，让皮肤看着白嫩些，再涂个口红。适当优雅的妆容可以让公主更自信，更优雅的展示自己的公主力，也是对大家的尊重哦。10点开始上实验课，今天玩的是艾丽儿公主玩具，这个玩具可不一般哦，她的头发和尾巴都会因为温度的变化变色哦。先把艾丽儿的尾巴装上，装好尾巴的艾丽儿也太美了吧！这是个神奇的小魔术，看好喽！用里面的小木梳沾上温水，头发会变成粉色，尾巴也会变成粉色，沾上冰水，头发和尾巴又会变成紫色，是不是很神奇呀？12点，小公主午饭时间到了，给小公主准备的三明治和果汁，小公主吃得津津有味。不一会，小公主就光盘啦。公主节约食物的美德，大家也要学习哦。下午2点，公主开始学习，每一位公主都有各自的闪光点，但是她们都很热爱读书，因为知识可以给我们带来更广阔的天空。下午4点，终于到小公主玩玩具时间了。哇，好大一盒呀！里面有的看着像练裙子的仙蒂公主，还有一样可以他们会动的马车，可以匹白马，白马的马背和马尾就像兜起来头发一样，里面的小木梳还能梳头发，还有会动家的好朋友们。坐上马车，仙蒂公主就能去参加晚会啦。小公主今天又探索尝试了新玩具，敢于尝试新鲜事物，心情也变得特别棒。下午6点到了公主吃晚餐时间，准备了公主最爱吃的意大利面和蛋糕。你们都喜欢哪个公主呢？你们心中的公主又是什么样的呢？公主没有定义，我们每个人拥有自己的公主力，勇敢做自己，每个人都可以做最闪耀的公主。小公主睡觉啦，晚安喽。哎呀，这是哪个小丫丫小时候呀，好可爱呀！再看看现在，连狗都嫌。我好想再穿穿这个丫丫。那我们来挑战做快乐丫丫的一天。早餐就开始吃丫丫包子，中午去丫丫90周年快闪店拍照打卡。还别说这里特别好拍，有那么多可爱的丫丫周边，看是谁又挪不动脚了。看着还有唐老鸭90周年潮流艺术收藏卡。妈妈，这个卡盒会动耶！知道你喜欢了，这就安排。拿个3盒够拆了吧？许愿这个刺绣卡，开拆看看今天运气怎么样。你们能看到丫丫有什么变化吗？开始拆卡，最近的快乐都来源于拆卡。果然抽到了刺绣卡，给你们看一下，这是今天拆到的 SR 卡、SSR 人物档案卡、FR 海报卡、UR 心情指南针和 TR 谐音梗卡。鸭宝宝来挑战下面的表情吧，要顶住压力。哼，你们说像吗？还有这个 STR 高位卡，闪闪的也好好看。快看是谁抽到了刺绣卡，这里人物签名也是绣上去的，手感真的很好啊！抽到这张就值了。购卡还有机会获得卡册、纪念光刻金钞和唐老鸭兔卡，这也是你们的。接着去丫丫餐厅吃饭，看我们小丫丫会点什么呢？看她点了一桌丫丫晚餐，这丫丫桶和这饮料也太可爱了吧！当丫丫太快乐了。你们说下次体验谁呢？奶奶的熊猫幼稚园开业了。宝宝，你猜我们今天要干什么？我们今天玩过家家，你做幼儿园园长，我给你送幼稚园小朋友好吗？里面一共是有8个小朋友，但是我最想抽到的是那个豆豆眼小朋友，如果抽不到那个豆豆眼，我再买一盒，好吧？好，开吧。第一个抽到的是半佳佳，他手上还拿了一个熊猫小玩偶，哎，它的材质还是那种植绒的，摸上去好舒服。恭喜半佳佳第一个入园。第二个拆到的是左悄悄，小朋友手上拿了一个棒棒糖，那我们要拆到右小小才行。我们第3个抽到的是右悄悄，他嘴里还吃一个奶嘴。那我们把它给拼上去吧，把左悄悄拼上去。恭喜他们入园，他们玩的好开心啊。第4个拆到的是短球球，他脚上点了一个球。啊，他在玩小皮球，他好调皮哦。恭喜入园，看来我是抽不到隐藏了呀。别生气。第5个拆到的是平平奶，她穿的艺术的裙子还有一对小嘟娘。他还吃了奶奶，他应该是幼儿园里面最小的宝宝了吧？欢迎最小的小朋友。第6个拆到的是起飞飞，她手上拿的小毛气球里面还有一些糖果，还能摇出声音哎！恭喜起飞飞入园。第7个拆到的是好好学，好好学果然是好好学，他在看书，一边在看书，他背后还背了个小箩筐，小箩筐里面还有个小朋友，看来他是家里的老大，还要负责小朋友。第8个果然没有抽到我的豆豆眼，装嘟嘟他背了一个小胡萝卜包包，还有个兔子耳朵。熊猫也变成兔子了。对啊，他在装小兔子呢。恭喜最后一个入园的小朋友。这些都是我幼儿园小朋友，我负责来照顾他们。啊，他们好可爱呀、有的在玩跷跷板，有的滑滑梯，有的在玩荡秋千，
张图图在上厕所，还有的在干嘛？骑小摩托车。还有的在踢足球，还有的在玩跷跷板，还有的在玩滑滑梯。在你这里上幼儿园好开心哦。对呀，你要来吗？我还有一个豆豆也没抽到，我下次抽到了一起来跟你玩好吗？好呀，豆豆也是他的小毛车来的吗？对，它还能哗啦哗啦响，连小猫还能打下来的。对，我下次我抽到豆豆眼再加入你的幼儿园好吗？好呀，我幼儿园有好多小朋友，我欢迎豆豆眼。好嘞。幼稚园里的小朋友，你们最喜欢谁呀？